虽然被疫情笼罩，不过喜欢运动的民众没有被疫情给挤倒。市长杯回蓝勇士格斗赛在6月11号要在阿斯玛丽景大饭店开赛了，有一般拳击、新人拳击等。这一次还特别加入充满乐趣的阿斯玛杯枕头战，到时候呢会有全台湾将近200位好手来参赛，用热血拳脚来挑战后疫情时代生活。童趣娱乐专业化，小时候的枕头战也可以变成是一种运动比赛。即将在6月11日与阿斯玛丽景大饭店开赛的市长杯回蓝勇士格斗赛，日前举行记者会，宣告赛事将于11日登场。包含充满乐趣的阿斯玛杯枕头战、市长杯回蓝勇士格斗赛都将热血开赛。那其实我们就从很多的那种什么夫妻啊、吵架啊、枕头啊什么的，我们又刚好想到说，就是市长这边就有推观光加运动，那什么是观光加运动？枕头战就是最好的一个说明，就是既可以观光，然后又可以运动。那我们希望是在这一次的我们是第一届，其实枕头战，应该算是在台湾比较公开战，我们算是第一个在做这件事的人，所以其实还蛮多。我们这次枕头战的报名人数其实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多。包含市长魏家贤、县议员张美惠、魏家燕等人，还有市民代表会副主席李政委、韩林梅等，都共襄盛举。第一次听到，我以为他是在开玩笑，怎么格斗这么生硬、这需要强健突破的一个运动赛项目，为什么还增加一个枕头战？然后他就说：“你要不要报名？”就说：“好啊。”完全没有问，就是要准备什么，好，要先练什么样的体能？那枕头要什么材质？是鹅毛还是鸭毛还是鸡毛，或者是棉花？完全没有问，我就说要报名。在去年办了第一届之后，其实还蛮感动的，因为没想到来这边的选手这么多，让我大吃一惊。那经过去年我们跟当时候花莲分局的分局长一起在现场去看，其实它是一个非常正向的一个运动。上场一定要做好准备，那在拳击的时候或格斗的时候一定要遵守他的游戏规则，我想这是最好的一个运动的示范跟典范。那我相信大家在花莲推动各项运动，无论是健身、健美或者是自行车、慢跑等等，都是非常好的运动。那也鼓励更多的年轻人能够参与各式各样的运动，让每一次运动的时候都能够发泄自己的体力之外，也可以培养正当的一个兴趣。在花莲市公所及阿斯玛丽景大饭店支持下，共计近百场对战，吸引全台各大拳馆个人近200名高手参战。届时将为花莲的夏日热力揭开序幕，欢迎民众到场观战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